老黄牛心灵日记，2023年1月15日，早上6点钟，叮咚叮咚，一阵急促的铃声把我叫上了2楼。我看到老妈妈吃力且不停地咳嗽，伴随着很不正常的呼吸。我心中立刻出现了几年前自己患哮喘的感觉，当时我的咳嗽一声接一声，喘得我夜不能寐，不能躺下，只能整夜地坐着，感觉一口气上不来，人随时就会没了。只是妈妈此刻的身体状况比当时的我还要弱得很多。先生先把妈妈扶坐起来，我轻拍她的后背，想让她的气稍微顺畅一些，但是老妈妈还是不停地咳嗽，同时发出呼吸困难的那种气息声响。我告诉先生给我5分钟，不要打扰我，我要专心为老妈妈做个简短的疗愈冥想。我首先连接自己的光体，2次呼请扬声大师迪瓦尔库尔来到我的面前，告知他妈妈的病况，请他在妈妈的以太能量层向妈妈的喉轮发射白色之光进行疗愈。观想一团洁白的白光包裹着她的喉轮一会儿，观想妈妈已经恢复了正常的呼吸，不再咳嗽气喘。真的很神奇，简短的疗愈结束了，我感恩迪瓦尔库尔大师。再看老人家，他已恢复了正常呼吸，不再咳嗽。于是我们把妈妈放平躺下。为了保险起见，我决定立刻再为妈妈做一个30分钟的完整疗愈冥想。我念动咒语，随着深呼吸，顶轮充能，呼请扬声大师迪瓦尔库尔到来，观想他帮助妈妈疗愈咳嗽与哮喘，整个过程顺利流畅。最特别的是在疗愈结束，我向大师道谢告别时，我的天眼开启，立体金黄色的背景之下，一团洁白透明的白光旋转着，舞蹈着，越旋转越轻盈，越旋转越快捷。与此同时，我的心中接受到的信息是：放心，老妈妈没事。感恩扬声大师迪瓦尔库尔，感恩一切万有。直到发布这则心灵日记，老妈妈身体状况恢复了之前状态。早上如暴风雨般的生命考验与洗礼已经被妈妈和我们抛在了身后，感恩这个不断创造生命奇迹的伟大时代。